其实一定要找，比方说有一个数啊，比方说有一个数，就这个356这个数，我们需要把分别把每一位呢都弄出来才行，因为它是什么原则呢？每一位的三次方的和，是不是啊？所以我一定要把这个数的这个百位、十位、个位分别取出来。假设现在我有一个变量，那它的名字叫二，它等于356，我怎么能知道这个变量的百位是几呢？个位是几呢？十位是几呢？现在我先写一个求 int 21，假设这代表的个位，我怎么能知道这个个位呢？等于二取于十，看啊，如果356和除十除最后余数是多少啊？六。对啊，这求个位数，对不对啊？这个求个位数，我们再写一个。二求什么呢？求这个它这个十位，怎么求呢？356除以十再和十取余，是不是356除以十等于多少了？是不是35啊？整数嘛，35再取个余等于多少啊？和十取余，是不是等于5了？是不是把这个十位也求到了啊？求十倍啊，这个具体的数 ，int 323等于二除以100等于几啊？是不是等于3了？是不是就是把这个百位求出来了？求百位数。求完以后呢，我们先不要着急写程序，我们分别把这三个值都打出来。21等于2%d， 22等于%d， 23等于%d 杠 n， 分别呢是 21、22、23，看一下到底是这个代码对不对 ？Ctrl 加 F5。对不对啊？356啊，是不是啊？OK， 好，现在既然我们知道这个规律以后，我们怎么才能把水仙花数求出来呢？从100到99，那么我们直接可以定一个变量 i 做一个循环 ，for i 的初始值都是多少啊？对 ，i 的最大值是多少？999，对不对啊 ？i 加加，这不都有了吗？这里边呢，我们不需要把它每一个都打印，打印出来不是我们的要目的，我们的要目的是判断水仙花数。如果 i 乘以 i 乘以 i 加 i 乘以 i 乘以 i 再加 i 乘以i3 乘以i3 等于多少啊？等于 i， 是不是啊？那么我就把 i 的值呢打印出来，看一下，如果它每一位的三次方的和等于它本身，证明它是水仙花数，是不是啊？然后呢，我把这个 i 的值打出来，好 ，Ctrl 加 F5， 是不是求出来了？153370371和407，这个是从100到999之间所有的水仙花数，代码没理解吧？好，我们再来看下一个。求一个数组当中所有奇数元素的和，
现在有这么一个元素，我要把它当中所有的奇数求出来，那么一定是先有一个循环便利这个元素，便利这个数组 for i 等于零 i 小于十 i 加加，怎么判断其中某一个元素是不是奇数呢？怎么判断呢？它是不是奇数呢？怎么判断？我们是不是和二求一个余就可以了？如果奇数和二求余的结果是多少啊？一，偶数呢是零，也就是说，如果它等于一，代表这是个什么数啊？是不是代表一个奇数啊？所以呢，我这儿直接 int sum 等于零。如果它是个奇数，我怎么办呢？ sum 加等于 array。哎，那最后整个的一个循环完了以后，是不是 sum 就是所有奇数的和呀？我问你 f sum 等于百分号 g 杠 n 这儿 sum。看一下，我们做了这么一个练习啊，所以呢，所有奇数元素的和 ，Ctrl 加 F， 算出来了。在你们在没有做出到这道题的时候，你们要想一下，你们的思路是什么？讲到这儿，其实呢，很多时候我一开始给大家讲的时候 ，C 语言记忆的东西并不多，更多的是一种思路。我们学习的不是那个语法。如果32个关键字也需要花一个月的时间去学的话，那就太费劲了。你语法如果集中精力学，一天就把所有的语法都学完了。我们学的是思路，既然是思路，大家要拓展大家思路啊！大家仔细去听啊！现在我继续给大家还是要练习的，现在还要练习。怎么练习呢？求从3到100之间。所有的素数，我就不用求和了。从3到100之间，所有的素数，把素数打印出来啊。什么叫素数，知道吧？质数。质数什么意思呢？除了一和它本身以外，不能被任何一个整数整除的一个整数，就叫素数，明白吧？三是不是素数啊？五是不是呀？七是不是呀？11是不是？ 13是不是？ 17是不是？所有的从3到100之间，因为1和2是个素数嘛，不考虑了，1和2不考虑啊。从3开始到100之间，所有的素数打印出来，写一个代码，讲一下，现在开始。